图样的部分呢，来打开，我要新增一个图样，新增笔刷图样面板啊，图案不要讲错，图样的笔刷按确定，那它就会要求你去输入5个图样分别为起点终点左转、直线、右转就是起点、直线左转、右转还有终点，可以吗？那怎么选呢？打开这边就可以到这里去选。你说怎么都没有我要的东西那这个东西是在哪里出现的呢？取消在这边在我们的色票里面色票里面这边所以说呢，你要把东西丢到色票里面去才可以好吧？那我们来做一个简单的就好了啦我们来做一个箭头就好了那我们就做一个箭头这样好了。我们用这个笔刷取线工具用点的我把它往头点开，哎呀，这个是左转、右转都各做一个嘛，再就是最好是可以拉直线的然后好，那宽度呢，弄宽一点颜色呢，换一下颜色好了红色了那我们还有箭头嘞箭头的话，你可以到笔画里面把它摊开，不过如果你要做这个的话呢，是有点无聊了。为什么？这个直接做了嘛不过我们只是要练习一下而已。那这边有箭头箭头，哎呀，这个箭头那么大，对吧？把箭头弄小一点，我弄成原来的，先锁定原来的20% 看看，感觉又太小那这是起点起点我们做一个圆圆的这个好了大一点好了，感觉太小了。我现在这个箭头跟起点跟终点这一个形状呢，两个是联动的，有没有连住了所以说会一样大小这样。不过这是线条如果说你要做这些线条，这样做就好了，其实也不用那么麻烦，我们只要实验一下那我现在要把这个起点剪下来直线剪下一段，左转右转剪下来所以你就要先做什么动作呢？这是线条没有办法直接工作，来，我们到我们的物件底下路径里面有一个叫做外框笔画的指令，它可以把线段呢变成填色，它变成填色了，有没有？它现在不是线段了它变成填色了。那我们在到路径块底下，我把它粘在一起，哎呀，中间这边这层因为它是一个复合性的路线，我先把复合性路线先剪成群组了这个形状再解散一次群组看看，我可以拆开了，好这样，好可以拆开了那我现在呢，不奇怪了，我先把它粘起来就不行了，怎么变这样了？讨人厌。有点比较麻烦，对粘起来中间不见了有些不合适路线，好吧，那我们那用这个工具好了啦这个形状建立程式工具这边中间有一块，Alt 键按着把它剪掉了好了，这样没问题了这边粘一粘，我刚才没注意看还不知道中间那边有一个填色区块，放大一点放大一点这边有没粘好好，这样一个小区块那假设呢，我现在把它切断在我们这边有个工具叫美工刀美工刀可以拿来切东西这样切开你如果说要切的时候要直线，那么把你切的时候用点的，等等按住Shift 键，它可以画出直线的如果你没有按住 Shift 键的话呢，它切的时候，哎呀，切的时候就是不规则，有没有就是不规则。比如说我拿一个形状出来美工刀拿出来可以这样乱切它是真的切开了是真的切成一块一块，对吗？那真的切成一块，这工具还蛮有趣的蛮有趣的你可以拿一张照片把它乱切什么？没有啦，不要这样子，不要那么暴力，对不对？这个有时候这个发泄是可以但是呢，你用不正当方式发泄，到久了之后真的会变成个性会变怪怪的来，那我们现在把它这个切断切开我要切直线的话，记得按住 Shift 键它用点的方式跟 Alt 键它就会切成直线这是等一下我要这一段，这是直线的这是转角的这是一个另外的转角这是开头其他地方我都不要了啦这是怎么没有切开？点上群组这是起点
像节渣几下，我是切了什么东西啊？哦，转角，嗯，转角，这是这样。哦，那五个都有了，这个渣不要了哈。那丢进去的时候，请记得哈，它有一定的方向性，它有方向性，你还是按照它的方向，最好按照它的方向性。你看哦，哦，像这个，它是有个方向性，这一个头应该往这个方向，啊，这个应该往这个方向，可以吗？哦，左转，右转，直线是还好啊，直线没有方向性，好，但其他都有方向性，好，所以取消。这个呢，你就要把它转来，按着虚合键转的时候有角度，这样啊，这个呢方向性是这个哈，这个是转这样，可以吗？好，这两个倒是左转，左转，我看怎么转的，我偷看一下。哦，左转是这样，哦，左转是这样，哦，所以说呢，你角度要转一下，诶，怎么变成这个？哎，左转，哎，左转，怎样才叫左转呢？哦，这样才叫左转，对吧？哦，那这个是，哇，这个右转，右转一个是要这样，哦，这样好，依序丢进去，啊，不是丢到这里面去，不好意思，丢到色票里面去，哦，丢到色票里面去，我要丢进去的，我开一个新色票好了啦，哦，开一个新色票群组，哦，这样空的，哦，这个丢了，哦，哦，那把这个丢进去这里面，哎，不理我，他只能丢到这边，啊，哇，啊，新色票没有意义，他只能丢到原生色票里面，哦，然后呢，左转，哎，左转不是你，哦，左转是你，左转，右转，直线，那、怎么两个长一样啊？哈，然后欠头，那我做两个干嘛呢？我做一个真呆，本来做一个就好了啊，对不对？我干嘛做两个？我们两个不长一样哈、好，笔画拿出来，不是笔画，那个笔刷拿出来，新增笔刷，图样笔刷按确定，它就要请你选择了嘛，那我们先从起点这个，起点就是你啦，对不对？终点不就是你咯，对不对？看得出来嘛，直线先选直线这段，直线就是你咯，对啊，有了，你看剩下转角没有接，好，哎，左转，我不知道左转是哪一个，哎，真糟糕，你咯，有了，补起来了，右转是你咯，哎，补起来有没有？哎，这个怎么不对方向啊？这方向怪怪的哈、好，所以说我等一下画的时候呢，一定会产生奇怪方向，哦，接错，好，接错的话是这样，来到色票这边来，把这个家伙丢了是垃圾桶，丢了，加混色汤滚进去哈、那这个角度就转回来了，转回来，讨厌鬼，转回来好，转回来，我们再拉一次进去看看，可以吗？好啊，那个笔刷打开，这一块记得，好，诶，它已经自动没有，它跑掉，我们自动去配去match 一下，就这个，怎么还是怪怪的？几加，可以吗？不过好像对起来怪怪的嘞哈，我对打，对吧？来，再画一次看看啊。那我现在这是新的，这旧的，请它滚到热桶里面去，新的这个，那我就可以画的时候就，可以吗？可以画出，哦，前面破掉了，破题啊，就可以画出这个形状来，可以吗？你说干嘛？对哦，不错，给各位来修正哈。